我被绑架，我忍了八年了。他们哦，为德不足，畏惧小人呐、啊。柯文哲八年前我们告知他以后，他根本只闻楼梯响，不见人下来。25年等于便宜了他12亿5千万，还保底让他25年。每年4亿等于100亿最起码的收入、啊。你长期关心这件事情，等于说这件事情台资光事情从一开始你就反对到底。当然，我觉得很妙的是台北市议会好像是全力在支持这个案子，只有你跟林世忠两个人从头反对到底。这件事情，你一开始觉得太不合理了吗？刚刚讲到的，一年4亿，25年就是100亿，百亿就算了。今天的学校、今天的捷运、今天的医院、今天的社会住宅，如果你要用这种所谓的这个摄影的话，全部都被台智光吃干抹净了。没错，宝杰兄，这个网络随着时代的进步，它品质会、传输会更优良，价格更下滑。对，这是举世通知的 common sense 嘛。所以第一点，郝龙斌绝对脱不了关系。原因是什么？当价格在下滑的时候，你凭什么要去跟这特定的公司签25年的长约？有人讲说，这不是很奇怪吗？我是 BOT 啊，人家都帮我建构啦。对，所以我要第二点，抱歉。那第二点，他用 BOT 的方式，等于躲避了议会的监督。哦 ，BOT 可以不经议会同意，所以他就大大大的去签了。那当时我这个所以 BOT 是为了逃避，我从头到尾，我跟林世忠议员从他一开始签，我们就反对，一路就追踪这个议题。那郝龙斌他是这样，这个人哦，他也是恶霸成性啦。他觉得既然不用你议会通过，那我们质询骂他，跟他告北灰掐的丢。好了，那他卸任之后换柯文哲上来，对，我们立刻，尤其林世忠还把所有的图资档案资料就公布在这个柯文哲前面。那跟柯文哲说这件事情的不合理的，这个一定有的勾结贪污在里面。就柯文哲怎么讲呢？柯文哲说好，我一个礼拜内就、把他查清楚给你们答复。结果宝杰不要说一个礼拜，他一个任期完了结束了，也没有结论，还连第二任期也都结束了，都不处理，后来这都没有处理。可是柯文哲自己讲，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怪案子，这个中间不是傻就是笨，我当年就觉得怪怪的，现在是蓝绿联合污钱给台资光，我被绑架，我忍了八年了。宝杰，我用八个字形容柯文哲碰到这件事，跟蒋万安碰到这个事情一样，这八个字就是说，他们哦为德不足，畏惧小人呐、啊。这背后这一些结构性的这一些人，不管是在市府里面的官员，或者在我们议会的某一些人，那他们这些人很强硬，背后这个政治背景很硬。那么柯文哲跟蒋万安他们担任市长，他们都害怕这些人在议会里面、在市府里面跟他捣蛋、跟他背锅，他什么事都做不成。所以我认为啊，柯文哲八年前我们告知他以后，他根本只闻楼梯响，不见人下来，然后他闻闻未动。那最糟糕的是这个台智光，台智光是得了便宜又卖乖，他不但经过这些所有我们市府的房屋、管道、隧道、桥梁这些都不用付费，人家别的公司从中华电信、远传所有的公司都要付。如果全台北是这样付，他照说一年这家公司要付5000万，至少这个租金我们算过给市政府，那5000万都不用付。对，25年等于便宜了他12亿5千万，然后刚刚你讲的还保底让他25年。每年4亿等于100亿最起码的收入，结果他太贪婪了，他觉得这样还不够，他在这几年内还想方设法，他就利用说，把这个2枚提升到3枚，这样子可以把金额再增加，一年要增加1亿1千万。宝杰，我们这个合约扣除前面几年，后续还有18年，对，现在不是一年1亿1千万的问题。18年1亿1千万等于要20亿，对，所以我跟林世忠议员才会在这个议会抵死反抗这一笔预算。可是我们双拳难敌四手啦，就代表其他人都站在台智光那边。那个宝杰，我冷静提两个观点，大家想一想吼。第一点吼，我们如果公家要采购，是不是应该最低价金、最高回馈？对，对不对？我们要付钱出去，要最低价金嘛。
那我们拿回来的回馈要是最高的，这样才对。你知道这一家公司给我们市府的回馈是什么？他说啊，我们台北市民来委请台智光做的话，哦，那么可以打95折。95折，宝杰。所以他到现在为止，我们全体市民呐、啊，我们全体不要说市民，全体公民，他接不到半个案子。光是在便利商店买同样饮料，买第二瓶都要6折而已。你连个促销价，第二瓶都6折。95折。什么？他在95折？他在骗谁？所以他占尽我们民众的便宜。还有这个长约签了很大的问题。当竹能在下滑，你签长约，这里面必定有鬼。所以我再一次讲，他们两位市长讲好听叫做为德不足，你都知道有问题了，你为什么不好好把它纠正过来？讲难听一点，叫做畏惧小人，畏惧他们背后这一个政商关系。好，董事长，今天柯文哲把公文拿出来说，我有尽力啦，而且我在公文里面还特别谈到台智光，可是我看了以后，你觉得此地无银三百两？如果你觉得你卸任前最重要的公文你要讲清楚，就是台智光，为什么你过去8年你如如不动，分文都没有动它？还有刚刚讲到的，这里面刚刚讲他推的一推二五六，他完全没办法。不，这个公文柯文哲可以带回家吗？不行吗？不奇怪的事，而且刚好是带这件案子的公文啊，所以他知道这个事情要爆发了嘛，他知道要东窗事发，准备好要打这个后面的媒体。你说他知道这件事情很严重，所以他突然间跑进来这个东西啊、哦，他是已经准备好嘛，传了弹的嘛，他是找这个事情已经东窗事发，而且跟他之间的关系非常密切嘛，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柯文哲讲话本身你要注意哦，他讲话就是说，他说蓝绿绑联合诬陷给台智光绑架了8年，等于他告发了嘛。他公开告发说有蓝绿联合在里面污钱，那他知道很多事情嘛，他知道怎么污钱，他知道蓝绿色是谁，蓝色是谁，请他讲出来嘛，他不要对媒体讲，因为他有告我这个，他有在台北地方台这个北检告我告你说他贪污，现在这个案子现在是事情地检在办嘛， 对不对？所以事情地检快点找他去问啊，把先传证人传来，你柯文哲公开讲说蓝绿污钱是谁啊，你要拿证据嘛、啊，对不对？他手上，因为他有证据啊，对啊，他有公文，他弄了一堆公文回家，你再看看好的。可他怎么可以拿公文回家啊？不是，然后第四点更离谱的，你刚才蒋万安怎么讲的？找了一个礼拜找不到公文，因为公文被柯文哲带回家了嘛，这种小偷嘛，柯文哲是小偷，你知道？把公文带回家了。蒋万安找了一个礼拜找不到他的议价记录嘛。一家记录被柯文哲偷回家了嘛？他偷那个干什么？那这是犯罪证据啊！你自己没有犯罪怎么会偷啊？然后最后人，你大家我上礼拜五在这个节目讲过，你忘记了吗？陈崇文就是柯文哲的小弟啊！真的？对，你没有看今天这个王义川怎么讲的，民进党怎么讲的？柯文哲有没有跟陈崇文吃饭？对，吃饭的时候有没有谈这个案子？他有没有谈台智光的案子？今天王义川敢丢打这个牌出来，就手上有东西才会打。你说民进党早就掌握了，民进党当然掌握才会打这个牌嘛，就那吃饭最简单，时间、地点、刷卡记录一大堆都有。而这个都王义川已经丢出来的东西，所以柯文哲是跟这个事情是涉案关系人嘛，你要搞清楚，你知道？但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柯文哲在两次在黄珊珊的选举当中，在柯文哲大选当中，他们都有跟过去的厂商募款嘛，对不对？那这个事情如果有跟台智光募款或相关的人募到款的话，那这个就是贪污犯罪证据就成立了嘛。那相对的一个问题啊，那台智光当年为什么那么好的一个案子，这高玉仁为什么退出呢？对，那退出的钱金额一定很大嘛。所以这个检察官都可以再去办吧，高玉仁调来问啊，当时的交易记录到底拿多少钱走啊？对，你好不容易标下这个案子，你这个标下这个案子，对这个案子，这个公司正在向上起飞，你干嘛在这个公司向上起飞的时候往后撤退了？所以检察官要去调高玉仁来问才对嘛。然后另外还有一个，那我请问你，这个案子要有多大的政治力量？他不是讲了吗？蓝绿联合污钱，那表示绿的还没有出现呢、啊。那没有高玉仁这种大的背景的力量的有利人士在后面的话，那这柯文哲的8年当中，谁是蓝绿的大咖？一定有人在后面。难道只是个陈崇文这个小咖？你说陈崇文不可能？这不可能嘛？四咖小议员，议员个讲难听一点，议员能够 A 那么大的案子吗？但后面一定还有更大的常进人嘛。好，那最然后你讲一个，你讲的商权辱国条约。
那柯文哲干了八年，知不知道伤权如何调？他知道，他当然知道、啊。他讲什么？他说我忍了八年了。他为什么要忍呢？他是会忍的人吗？当然不是。他跟人家交易了八年，他跟别人交换利益了八年，所以柯文哲这里面他是涉案人，当关系人嘛，他自己讲的话都留下痕迹。我再提供给检方一个参考了。这里面有两个局长，两个副市长的参与，一个彭振声副市长，一个这资讯局呢是黄珊珊负责督导、哦。是哦，哎，所以黄珊珊有直接介入，而且柯文哲在这个台北市政府突然间弄了很多的经费等等的情况之下，都是黄珊珊进入以后，大量的在这个动员厂商啊，然后选举等等，所以很多的钱的事情，这一次士林地检署好好查清楚。还有最后一个我讲清楚哦，柯文哲。跟这个媒体讲过，当时采访他的人叫蔡壁如，他跟蔡壁如讲说，他觉得他选后会被清算，这就是清算的开始。好，委员，现在大家不懂是哎，他说我是照着合约来，之前有那个合约，我就动弹不得。真的今天签了一个25年的合约，他完全动弹不得吗？事实上，所谓动弹不得，就是害怕一点，害怕台志光说，哎，我跟你断讯。他说：“哎，全体市民265万市民，哎，16000支警用的监视器，遍布在全台北市12区，这保护了我们全民的安全。这样的情况下，你受得了断讯吗？”我想两位市长都从柯文哲到蒋万安都畏惧他这一点。可是，宝杰，任何合约，即便再不公平的马关条约，里面也一定有逃脱条款。对，就是当我们甲乙双方有争议的时候。你单方面不能因为这些争议，你把我断讯，你对我置之不理。更何况，宝杰，如果两位市长都好好的跟各大电信公司，甚至民间的像这个中嘉凯擘他们在做一般的这种这个电信的传输的业者，如果谈了的话，就知道其实断讯也不那么可怕。那其实啊。在一天之内，可以完全由其他业者来接管。而且你我现在在讲一个，台志光说他多差劲，台志光多差劲哦，他等于在这个案子里面，他有一半在当不漏嘎。原因是什么？他很多光纤根本没有建置完成，或者是建置失败，结果他就把这一部分发包给中华电信。由中华电信帮他传输，那我给中华电信就好啦。我跟林世东议员就追这个案子，我们就透过当时是透过立法委员向中华电信要说，哎，你跟台志光他委请你传输的这个合约，包括内容，包括价格给我们。中华电信死不给我们呐、啊，他说这是他们呐、啊，他跟客户之间的机密资料。那现在我进到立法院，我现在也直接当面就向。这个中华电信挑战，他还是不给。我现在透过他们董事长、总经理，我说你要搞清楚哦，就是说你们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了。第一点，我们立法委员有调阅权，我要跟你调阅这一部分的资料。第二点，这个案子已经司法检调在调查，如果我们报请检察官，一样可以来调查你这一个部分。这可以看出这个贪婪的台志光多可恶。他并没有建制完成，他建制失误、错误不做的部分，他完全委由中华电信帮他做。那但是他们为什么害怕解约？一方面可能是否涉入的还有其他的高官，比方说刚才吴先生就讲到说资讯局，我认为资讯局很大的问题。为什么？警察局他们的专业是治安跟交通，所以在这一部分的预算。是委由资讯局代编，那资讯局里面有相当大的几位副局长级的官员有涉入这一件，因为这十年来预算都是由这几个人在编，那预算为什么越编越高？跟我们民间现在网络是越来价格越低，越精美价格越低的时候，为什么你的预算？越编越高，这本身就很大的问题。对的，现在这个台志光的这个事情越闹越大了，三年拿了3.8亿，哎，这是《民报》报的，《民报》我非常在乎他什么？他们有很多我们不知道的管道跟消息，
他说这个台智光蓝台智光这个东西是蓝绿均沾，三年拿了3.8亿，哎，林长佐、高思博都收他的政治现金。啊，如果只是政治现金，那是合法的。我们现在谈的不是政治现金了、啊。如果是政治现金，陈崇文就不会被收押了啊？为什么呢？因为陈崇文没有办法去解释被这个廉政署跟检察官所查获他的账户里面多出2500多万是怎么回事，他没办法解释是怎么回事啊。不过，那么陈崇文也不是第一波卷进台智光的第一波的议员，前面还有，还有啊。你说台智光真的前面还有啊？到这。所以这3.8亿很多人拿来打通关节吗？有好几个议员啊，那么过度的关切台智光啊，那么我们就静候这个检察官跟廉政署他们手上的这个资料，我相信已经很完整了。你说很多台北市议员可能卷进在这里面？这十年来，这十二年应该算严格来讲，这十二年来啊，所有的议会议员的质询稿都已经拿到手了。有哪些人特别关切台智光？特别关切台智光，特别为他说话。你忘了陈崇文在议会怎么说的？要这个蒋万安，台北市长蒋万安要有志气，你知道吗？不要自己砍9000万的预算。你看过议员自己说不对？你如果说要有志气，你应该砍9000万。没错，哪有叫市长有志气不可以砍预算的？所以这就是那个美感就在这个地方嘛。为什么会有议员叫这个市政府要有志气呢？好，那你说市政府有没有志气？我跟你讲，这三任的市政府都没有志气哦。为什么呢？2012年1月3号。签了这个台智光的相关的合约嘛？对，那时候的市长是国民党籍的郝龙斌，当时签了一签了以后呢，说啊这个 BOT， 所以由台智光负责去建制这个所谓的光纤跟建制相关的监视器的网络嘛。那么当时啊号称是由台智光要不弄300多亿，然后去建制等等啊。但2015年的时候，台北市80%的光纤覆盖率，哦，听起来那个好大，对不对？对。然后可是问题是，一年保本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光纤的相关的流量输送费用呢，保本4亿。各位，以前二十五年，你知道你会不会算数？25年乘以4，4亿起跳，25年就100多亿啊。然后呢，他有优先的这个相关的这个等于说续约权的生产权都是台智光。1025年，我的天哪，100多亿啊！表面上讲说 BOT 他出，但问题是所有台北市不是要到这个地下管道去，全部都要算钱的，很贵的。我们的第四台很贵，他免费哦，他免费，他免费的。然后当时号称啊说会有多好啦，然后呢光纤覆盖率有多棒啦。所以在隔年的时候，连鸿海的郭台铭都加入，付了一笔钱，然后呢拿到5%的相关的这个等于说股份。好，那总共当时成立台智光的时候呢，总共有5家公司，可是真正的公司只有那个等于说台通光而已。为什么？它是78%的股份。然后呢，后来不是郭台铭进来5%嘛，所以他变成72%多的股份，可是他还是最大股东啊，所以等于他是最大股东，他下面有一个大股东投资公司，他们家姓高，姓高，对，叫高玉仁家族啊，所以呢，这也是为什么被他提出来，柯文哲今晚话快叫大声啊，好不好？当过8年市长的柯文哲出来喊说：“我就知道有问题，我台北市长都没卸任，蓝绿就急着贪污。”讲的好像他自己多清高多了不起，对不对？我告诉你，2015年柯文哲当台北市长，2014年12月15号就任，2015年民进党的议员林世忠就已经直接公开讲，他认为这是不平等条约，然后呢，紧接而来直接点名了，那么有关于高玉仁跟这个等于说郭台铭。不过郭台铭我觉得是比较冤枉一点，因为他是后来才加入。那高玉仁投资啊，家族投资啊，到现在，那么中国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都说，那早就已经退出了，这是这个乌龙啊，干嘛？当年不是签约最有问题啊？签约的时候，请问这瓜田李下是怎么回事？要出来讲说清楚、讲明白吗？签约最重要啊。好，那么你既然已经拿下了，要那柯文哲把自己讲得多清高，对不对？请问一下。2017年的时候，柯文哲为什么又签下跟台智光签一个警察局监视器网络汇率的相关的合约？他现在8个那个 CP 值号称很高的8个不分区立委有2个，一个黄珊珊，一个林国成，那时候是台北市议员呢。请问你们有没有就这个8年台北市长任内的？后来黄珊珊就去当副市长，台智光你有没有稍微过问一下？有没有处理？你有没有说我要怎么干？真的都没有办法任他予取予求吗？任他随随便便每一年拿走你4-5亿多这个钱嘛，对不对？所以你柯文哲要出来说清楚讲明白嘛，不然你有这样叫，不好吧？不然你直接公布好了，
蓝绿哪个几个议员直接涉入？谁涉入？直接公布哪几个涉入嘛？林世忠跟王世坚是从头打到尾的两个人，他们两个都直接讲了，这个案子最后会爆的原因是因为，去检举的人还不是跟政风单位廉政署检举的人，还不是你柯文哲，你讲清楚啊，你搞清楚是台北市警察局长张荣兴带着政风市的首长跑到议会去找这个王世坚跟林世忠。你是警察局长，拜托他们去砍自己的预算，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他们算出来一年只要4亿，事实上根据苗博雅说，算出来是一年只要4亿300万啊。但后来给一点面子了，因为你编5.5亿砍到4亿6千万嘛，不行。不行，一毛钱都不能少。本来还说好好意思意思少一点，后来说一毛钱都不能少。所以呢，这里面如果你只是单纯的政治现金没有问题，如果你是单纯的这个游说没有问题。而且我告诉你哦，如果真的像他们这几个议员跟这些首长讲的，嚣张到跑到议会、跑到这个警察局去说，我如果你们不按照这个钱来的话呢，我就直接断讯。看你蒋万安台北市长做不做得下去，警察局长张荣兴做不做得下去？我的天哪！如果这是真的，台湾有史以来有哪一个跟公家单位打交道的机构，跟民间企业竟然如此的嚣张跋扈？我强调，如果是真的的话，还有后面麻烦把之前的这些不分党派的议员全部公布，全部扫得干干净净。还有包括竞选连任失败的相关的落选议员哦。好，我看这件事情真的闹大了吗？刚刚讲的，我一开始想的，这个合约太好了吧，4年可以签到，不是可以签到25年，哪天底下哪有这么多好事？把这个刚刚这个瑞德哥的这个说明之后，我再来补充几个，让大家听完以后发现说啊，怎么会这样哦？现在哈，这个锅盖已经掀开了，里面到底有几颗水饺，几颗鱼丸？很快就会浮上来，因为整个台北市议会到现在为止，看起来真的林世忠他没有在当议员了，王世坚到立法院了，只剩苗博雅一个人讲说，因为高傲不光黑啊，我也没有人来拜托我，怎么其他议员都不讲话？我第一次知道这个事情就是王世坚跟我讲的，他说这个东西很扯，有多扯？观众朋友，你都不用懂市政，我现在告诉你就听懂了。台北市有多少监视器 CCTV？ 把这个你知道吗？多少个？大概1500只。1500只。对，那你看，你走到那个公车站啊，什么到处都会有监视器画面，那叫 CCTV。那这个东西要跟警政系统连线。如果我们今天要抓犯人说，他从那个捷运站进去，他要骑摩托车走，这个是不是很重要？很重要。那在1500只当中呢，因为与时俱进哈，这1500只它里面基本上用的传输的速度呢，用3Mbps， 就是3Mbps的哈的那个传输速度的呢，是443只。但是用2Mbps的只有1035只，台资光讲说2Mbps已经落后了，我们要增加它的传输速度，提升到3Mbps。结果呢，如果要这样做的话，一年要多8600万，那它一次是10年，那就是8.6亿。2022年的时候，台北市议会呢就要编这个预算，要把它改成3Mbps，多这个8600万。那当时柯文哲市长讲说，他不知道去找谁了，他去测试讲说2Mbps就可以用啊，为什么要改3Mbps？结果你知道吗？当市府坚持就是我们不要换。不要增加它的传输速度之后，你知道议会它只得通过嘛？通过以后给了一个弹书，好，你要用2Mbps没关系，所有用2Mbps的 CCTV， 你只能用100万画素的监视器，100万画素。当时我刚刚讲这1500都已经是200万了，我怎么回头？我现在拿出我的 iPhone 手机，我跟玉峰讲说，好，你要找我吃饭，你去拿一支 Nokia 8210出来跟我用，没有了，那20年前的，我现在没办法买了。所以当时用这个来卡它。对，那当时有表示这个主张的议员就有陈崇文嘛？所以在议会怎么会一个叫市府就你要花钱，你要花钱，市府不花钱还生气，在议会还要去骂警察局，难怪他被抓起来。就说你一定要，我今天明明就我搭捷运车就可以了啊，不行，你一定要买一台这个蓝宝坚尼以后才能够去台北。我搭捷运，我搭捷运就可以了，不行，他就要求你要把它往上编。那所以你就知道了哈，这整个过程当中，其实这东西是不合理的，警察局也不愿意配合，但是警察局不配合的相关单位，国会那个议会联络人就常常被，我就不要点名，因为陈崇文现在有听说有几个议员好像也有这个主张啦，不止陈崇文，对，现在台北市议会里面还有别人有这样的主张的议员，不止陈崇文，但不代表他们都有违法，因为他们的意见是讲说3Mbps比2Mbps还要高啊，所以3Mbps比较清楚，所以为了市民的安全，他们建议市府换成3Mbps。可是有专家认为根本不需要，2Mbps已经足够，它可以让很多的画面都非常清楚了。但是不管怎么样啊，我的意思是说，怎么会议会一直去告诉市政府，我们要让这个厂商他的要求的配备要升级，你要通通通过预算，所以这两年就在吵这个事情。而且不能换厂商吗？已经签了25年了啊。
已经签了25年了，被绑死了。对对，所以就变成是今天大家知道，我签了25年，到这25年我还跟你讲我要提升装备，提升装备还在加钱，所以这个还要推到郝龙斌时期，因为是郝龙斌签的。可是郝龙斌当然，我想他这两天可能会出来跟大家说明了、啊，为什么刚刚瑞德哥讲的，哎，你为什么让他签了25年，而且他去走地下光纤？像我们的有线系统业者，他电视台 Cable TV 也是要去走光纤，对不对？那个都要付租金给市政府的，但这个不用。那他可能以为就认为说这个是因为市民安全问题，对。但问题这样问题来了以后，那你既然跟他这么多的这个方便这个厂商，那他要求要怎么样？三妹两妹难道没有一个专家来跟大家判定需不需要增加吗？所以这个事情之所以会出来哈，就是因为过往议会对于这家公司的质询太过频繁，对，都站在公司的立场去要求市政府配合这一家台智光，所以才会出这个事。那当然，陈春文被发现他的账户里面有钱，他交保200万，他是有回家的、哦。他昨天被收押是因为他回家以后到昨天中间这段期间，居然还拿了别人的电话，打电话给相关的证人，跟他在那边讲事情，还想灭证吗？串供，对，就被当成是串证，所以后来就被收押了。事情刚刚掀开锅盖。那我们无往勿重，如果真的有涉案的议员还有谁，就等解答后续去查。那不是每一个有关心这个议题的议员都有收到不当利益，但如果有的也希望解掉把它查出来。那所以最根本的还是那个最早的合约，那这个时刻哎，就扯到了朱立伦家族。朱立伦家族是因为跟这个公司背后是股东，但你说签这个约的那是郝龙斌市长，那当然郝龙斌市长他讲说我弄 CCTV 有什么错，我就是希望台北是最安全啊，我们是个科技城市，所以到处都有光线可以传画面，所以所有坏人都无所遁形啊。但是所以你签这个东西齁，基本上后续来看，就是说他在更换系统跟装备的时候，为什么要完全配合厂商？市政府都没有相关的资讯人员、资通人员，他能告诉你我们需不需要？而且这次警察局受不了了，警察局拜托议会去帮我塞预算，塞预算这个事情才不要出来。对，因为其实每一年都会有这个状况，这个台智光他所提出的这些更新设备跟提高预算的需求都会直接压到市政府去，那就要看过往的这几个市长，你们过往在跟这个台智光相处过程当中有没有跟他提出市长的抗议。董事长，现在看起来台北市议会惨了，现在的科技的能力哈，没有一个东西可以签25年，2年3年就换代了嘛，你现在光纤，现在什么 WiFi，2年3年就有新的产品就出来了，对，有人签25年的合约呢，这里面就沆瀣一气嘛，对不对？然后第三点很简单，对，这个事情为什么到现在爆发出来，你就发现一个问题没有？什么问题？就应该有很多有关的柯市府跟前朝的案子，那这当时柯文哲搞了5大弊案，对，弄得天翻地覆，把这个马英九跟郝龙斌的形象都破坏掉。对，为什么这个案子他不报？就是说有人袒护，有人掩护这个案子。不是，你连大巨蛋这么大的案子你都敢动，而且大巨蛋这么大的案子牵涉到台北市。你刚刚讲，我们如果当时不卡，现在就有个大巨蛋，我们现在有个大巨蛋 ，Taylor Swift 就已经来了。所以说柯文哲不是我们想象的青年的柯文哲了。但我要强调一点，就是这里面有一个人很糟糕，就蒋万安。蒋万安过了1年多了，你知道吧？他手上一堆柯文哲的弊案哦，他都延宕，然后不愿意配合调查。蒋万安非常差劲，他说市场案呐、啊、哈，还有什么还有什么监察院的纠正案、啊，他一大堆跟这个因为当时的有跟工程有关，我也知道在柯文哲在选举的过程当中，有他负责工程的副市长出来帮他外面筹募这个选举经费嘛，那个就是利益冲突，很明显的有收贿的这个概念跟嫌疑啊，就柯文哲把这个人告我，说他就到台北地检署告我，告你了，告我，因为我说他贪污嘛，所以他告我这个妨碍名誉。对，结果我一看呐、啊，他每天在骂人家贪污，我骂他一次，他骂蔡英文，旁边都是贪污的人。对，所以呢，我认为蒋万安要加油，蒋万安如果软趴趴的，自己是个律师，不快点去把柯文哲任内的弊案。这样是个市场的弊案，对，那个市场的弊案就是明明一个整的一两百亿的标完就没事了，根本就把它分段开标，故意还减项，然后故意这边完全在图利他人，摆明的图利。然后这里面我们也知道啊，那这些开标是两个单位啊，一个是市场处啊，一个是公务局啊。市场处谁督导你知道吗？黄珊珊督导的嘛。啊，公务局谁督导？彭振声督导的嘛。像这些事情，蒋万安通通不认真去查。搞得今天国民党都弄出来，而柯文哲还讲风凉话，你不要通通带给国民党，对不对？国民党当然是本来就烂到跟你们，我们都知道。
可是蒋万安他没有碰这些事情，蒋万安要加紧脚步把柯文哲前朝的弊案通通移送才是正办。所以这两天台北市议会吵得最凶的就是余市长跟果菜市长的改建案，改建案是之前已经花了140亿，结果现在还要再追加49亿。哎，柯文哲不是讲说他的这个所谓的财政纪律最好吗？可是他留给了蒋万安市府里面，你说这是一个地雷，这个地雷49亿是非给不可。可是这个49亿本来不是说蓝绿两党的议员都拒绝吗？说哎，现在这个台北市政府不要买单，可是你们今天为什么全部都妥协了？其实这已经是第二次啊，雨果市场追加预算了。上一次在2年前，那一次被议会否决了。然后只有这一次，上一次要追加20几亿，只有这一次更扯，要追加到近50亿。原本140亿已经是个天价了，两个市批发市场改建140亿，结果现在加上50亿的话是190亿耶。那为什么？所以190亿很夸张，是因为你在台北市盖任何什么学校、任何地方都没有这种价钱的。当然，一个学校改建大概10几亿而已啊，有电梯、有游泳池、有停车场。所以我那时候有电梯、有游泳池、有停车场才10几亿，是就这个叫190亿。所以当时其实昨天是国民党自己党团为了这件事情就吵了20几分钟，甚至我当下我就说为什么要追加49亿？因为还要多盖一个渔产市场的6到8楼跟果菜市场的6楼，大家会觉得很奇怪哦，我不是已经设计好了，对啊，为什么要多盖这两个？又不是违章建筑一层一层盖的，对，还可以这样。哎，我再想一想，哎，再多盖一个帽子了，想想再多盖在堆积木吗？为什么？因为这就是当年柯文哲设下来的套，当年他就是要规划一个这么大的量体，然后又不敢编太高，来跟我们议会要了一个140亿，就标不出去。标不出去，他就跟人家讲，先谈好说，要不然你先盖个2/3，好，先盖个2/3，我们后续再去扩充给你。议会不知道，他私相授受去答应了这件事。可是我不懂是说，你当时给他140亿已经是天价了。如果已经是给了一个天价，你为什么当时还盖不出来呢？因为他盖了一个天楼啊，天楼。因为大家可能如果去细部看雨果的整个楼地板面积跟量体。是无敌庞大，无敌庞大。那为什么会盖到这里？那个时候，2017年的时候，正值柯文哲要准备选2018年的连任，所以他就能够答应就答应。人家要盖什么 KTV 也给人家盖，空中花园也给人家盖，什么吃到饱餐厅也给人家盖。对的，我的雨果市场有吃到饱餐厅，有空中花园，还有大的，还有观赏鱼，未来还要做什么观赏鱼比赛、观赏鱼集散中心。它是果菜市场批发中心跟渔货批发中心，但是地方各种势力可能未来想要经营或想要什么，就开始开条件。那个时候柯文哲只想讨好这些，不管是地方的势力或摊商，反正是公家的钱嘛，是国家的钱，是市政府的钱。他不是最在乎财政纪律，他不是最讨厌这种利益的勒索吗？没有没有，那是说说而已，说说而已。说说而已结果全部都答应了，全部都答应，就变成一个。庞然大物的雨果市场，140亿还没办法盖，140亿还只能搞个2/3。昨天我在党团会议的时候，我就说不盖了，果的六跟这个鱼的6到8不盖，可不可以？可不可以？我们反正已经设计这样嘛，就这样可不可以？不可以，不行。当年多恶劣，你们全部妥协不行，把必要设施放在不。没盖的地方，什么叫必要设施？停车场、消防、公安。哎，当年你140亿发包出去的东西，没有消防、公安、停车场，居然是没有停车场，然后消防、公安有问题、有残缺的建筑物，所以你就绑着、掐着我们议会，一定要再通过这50亿，把这个另外的1/3补齐以后，你才会有停车场，你才会有消防，你才会有公安。用这种方法来设计议会，用这种方法来先跟人家绑好。对，我实在是很难相信。所以昨天我一度已经跟林益华讲说，就砍，好砍了才能凸显当年柯文哲的决定是错的。然后他们也说好，我们回去讨论。结果后来来跟我讲说，没办法，不能砍。对，砍了以后，公安、消防、停车通通出问题。所以原来140亿标出去的市场是一个。公安、消防、停车场都有都缺的这个建筑物，那请问一下，这样没有违法吗？
这样不用送监察院去纠举吗？对。所以今天虽然我们台北市议会勉强的把这49亿给了，你们给了，给了没办法，不能不给，不能不给、啊，被掐住脖子了。对，不给我们会搞出一个141亿的烂尾、欸。我这觉得很好笑，如果你就搞不懂是哎。今天是蓝绿两边磨刀霍霍都说，哎、欸，这个案子我们绝对不能让他过。结果这部长今天一下就过了，所以我就说这是一个很妖秀的套啊，设了一个套啊，他给你搞了一个140亿的烂尾楼，除非你再给我50亿，啊，我卖你房子 ，OK， 你给我140亿，我只卖你客厅跟卧室，不好意思哦，没有厕所，没有阳台，你还要把厕所阳台？哦，好啊，可以啊，再拿50亿来。所以，等等，我给了50亿就有厕所阳台了。所以要么我们就要接受一个140亿的烂尾楼，要么我们就要接受一个将近200亿的天价市场改建。你说叫我们议员要怎么选择？没有一个人能够承担这样的政治责任说，说好我砍这50亿，那未来出现一个140亿的烂尾楼。对。那柯文哲他已经都不在台北市长，那找谁就责？是找蒋万安就责，还是找我们议会就责？所以，我们今天其实是每一个人咬牙切齿去通过这个预算，用咬牙切齿来行的、啊，去通过这个预算案。但是，我想请所有的台北市民，你们去想想看，140亿的案子，你告诉我没有停车场，没有公安，没有消防，当时这个案子到底怎么标出去的？你的建造到底怎么发的？可以这个样子搞吗？这就是柯文哲说的财政纪律吗？董事长。我们这些看到了恒大，我们这些看到这个中国的建筑，觉得很夸张。哎、欸，没有比更最夸张，只有更哎、欸，他们真的可以这样干的、啊。不，我要先讲一个概念哈。今天有公共建筑跟民间盖房子的建筑，就民间建筑一样，都叫做建筑物。那建筑物在不管是政府出资盖的或民间盖，都有一个所谓的申请建筑执照的程序。对，建造。换言之讲。你自己台北市政府的建筑也要跟你台北市政府的都发局或相关的建造的管理单位要申请建造，对，然后完工要申请完工证明，所有的东西都要经过合法律程序完成。我现在听起来有点匪夷所思，哎，那当时建造怎么过的？不，这个不可能过啊，因为很简单啊。我现在就讲个最简单的事情，它那个部分呢，因为我是学工程的嘛，你盖了一栋楼，里面有个叫做公共设施，英文叫 utilities， 就是所谓的水电、空调啦，什么，然后什么环保啦，有的没有，全部塞在那一堆，那个东西是第一个动作要做的东西。对，因为这所有的建筑物，如果这个不先盖好的话，你后面没有办法推动。这就我不懂，是以前那个都不是放地下室，怎么会放楼上？不是，这管线怎么接啊？对啊，那些不是放地下室的吗？所有的管线，所有的电力设备，通通要先做好的。对，哎，第一个我在讲的，这个是荒谬。我问的是台北市政府的官员，这个要移送法办呢？这个盖完怎么审查的？调查如果有问题的话，我要去告他。不，柯文哲怎么这样子搞？什么叫做厂商先讲好？哎，这个哎，公开招标案子给厂商对啊，那你怎么确定？不，你怎么讲？我现在这150亿给你，那我怎么能确定未来的40亿、50亿也是给你做呢？可以啊，绑标嘛，标就是你其他的部分你不知道嘛，你不敢做啊，因为你只标这个50亿的部分的话、哦，你摸不清楚前面是一片漆黑、啊。没错，我要前面是我做的。后面我知道哪里可以接管子、管线接头，然后所有的路径要怎么走，所以这个东西摆明的违法，怎么有这种事情发生呢？走，我刚刚听了淑慧的话，我觉得匪夷所思。哎，好歹我也跑过公共工程，我也跑过将近10年的台北市政府，我没有听过这种事情的。对，我觉得这个柯文哲市长在任内的时候呢，他对这种所谓的公共建设的这种不。我应该说了，漫不经心，其实不是只有这个案子。我们讲讲的很简单的、啊，大巨蛋最后的设计也不是原本的设计的样子、啊，它还是放水让它过啊。好，那我再讲另外一个案子，还有另外一个是成功市场。那成功市场这个案子，我看了我也觉得匪夷所思。为什么？因为成功市场原本的这个，他们当初来跟这个成功市场要改建嘛，然后跟这些所谓的摊商的设计这个说好，就说哎、欸，可以搬到地下室去。就搬到地下室，摊商也认为说好啊，地下一半在，他说一半在地下室啊，那摊商认为的，你认为一半地下室在什么呀？
就是一半在上面，一半在地下室，就没想到后来设计不是这样，后来设计是景观在上面，摊商全部在地下室，就摊商全部在地下室的时候，摊商才发现说，你市政府的设计是这个样子啊，就没想到，因为后来开始开挖之后呢，因为刚好遇到 COVID-19 爆发。就 COVID-19 爆发之后，因为你要往下挖五公尺多，就没想要往下挖之后费用暴增，费用暴增了40%，所以挖到最后呢，摊商觉得我们要改，那但是往下挖的时候，现在这个议会要多增40%的，要加钱，要加钱。结果呢，人家就问到柯文哲，柯文哲说啊，那如果觉得不好设计的话，蒋万安市长你可以变更啊，所以他完全推了不关他的事情。这样一个状况，例如说这个苏慧委议员在讲的金华城的容积率是一个。但我觉得还有一件事，其实我也觉得这个其中一定有问题。另外就是大直，你看大直过去一段时间呢，在水岸有非常多工业宅。那工业宅，因为政府一直从这个郝龙斌到马英九都不敢让它合法化，柯文哲让它合法化，而且他就一次特色让你合法化就过了，就过了。哎，这是怎样？从工业宅原本工业宅价格是非常低，他让它过关变成是正变成是一般的住宅的时候，这个价格完全翻过来。他敢这样做，那当时中央有跟他说你不要这样做，但他还是这样做啦。所以他说他其实整个施政的过程里面来说，有非常，我觉得很多人都被他这个包装的这个讲得非常的好。事实上你可以，如果你仔细去检验来说，他很多施政都是有非常多的缺失。现在就是看，其实现在最大的球是在谁的手上，在蒋万安市长的手上。他如果真的很认真的打下去的话，我觉得柯文哲没多久他就原形毕露，他已经因为蒋万安不想当坏人，他也想白的票啊。他就一如果这个他像柯文哲当初怎么修理国民党的话，这柯文哲绝对会死得非常难看。所以我觉得这个球其实是在蒋万安市长的手上。好，所以谈到大巨蛋的时候，当你是非常熟悉这个案子，可是柯文哲就讲，你只跟我讲大巨蛋，那都是之前的事情，那是郝龙斌的事情，他都没有按图施工，我来才按图施工的。我接了刚刚的这个话哈，他当年说他做了多少改善，有多少改善哈。我那一天那记者会完，我就问他哈，我说你当年说哦，大巨蛋充满了公安问题啊。第一个公安问题，他说大巨蛋是钢骨结构哦，只要发生火灾会快速的导热，这是他说的。第二个，他说大巨蛋下面的停车场全部都是连通的，发生火灾就会从这一区烧到那一区，烧到那一区哈，这是他当年说的。等到他同意大巨蛋继续盖的时候，我就问他，请问一下，大巨蛋现在是不是还是钢骨结构？是钢骨结构。是啊，难道我抽掉里面的钢骨变成木架吗？哦，第二个，大巨蛋现在的停车场是不是还是各区连通？还是地下停车场？还是各区连通啊，而且是各区连通。然后我又跟柯文哲讲说，我告诉你，台北市政府下面的停车场也是连通的。台北火车站下面的停车场也是连通的，所有的停车场都是连通的。对，所以这证明什么呢？当时他是为了卡而卡，去找出很荒谬的事情，甚至当年连说大巨蛋不能打棒球这样的谣言都出来。后来为了放而放，所有需要改的也不需要改了。好了，去谈了一个超低的所谓的超额利润，0.6%。那0.6%是谁负责谈的呢？黄珊珊。哦，他去谈了这0.6%，他就说，哎呀，虽然很低，但是总比没有好。但是你知不知道，市府当年花了300多万去找了一个会计师事务所做了一个财务评估，说应该要收多少超额利润？会计师事务所评估是0.6%到1.2%。好啦，你是市府的谈判代表，你去跟大巨蛋谈，人家会计师给你建议要从0.6%谈到1.2%之间去谈，你会怎么谈？你会从1.2%开始跟他往下杀？最后可能会谈在一个0.6%跟1.2%的中间嘛，没有，直接就最低，然后就很开心的签下去了。所以这到底是解套还是要求，我觉得大家就去打一个问号了。走，那今天有一个非常耐人寻味的新闻，就是突然去检讨柯文哲在市长任内他做所谓的市场的改建。刚才讲万大市场，等于说第一国泰市场增加了49亿。淮南市场一下增加了9.5亿，成功市场翻了3倍，而且现在里面问题很多，那我就觉得非常有趣是啊，这个东西丢出来不是应该在总统大选的时候丢吗？对，为什么总统大选一直说有致命性的东西，总统大选都没有丢，总统大选完了，现在要选立法院正副院长的时候，台北市政府居然把它给丢出来，而且这三个东西都是对柯文哲哦有致命打击哦。对，第一个柯文哲以前我有财政纪律。第二个，我绝对不贪污。第三个，我都会把事情给盖好。万大市场，刚刚讲低谷在市场加了49亿，淮南市场9.5亿，成功市场翻了3倍，这不就是对你
最大的矛盾吧？对，没错，我就说嘛，事实上在选前为什么这些问题，包括说低果菜市场啦、环南市场、成功市场这些案子没有丢出来，因为当时还要蓝白合嘛。蓝白合的时候，当然希望柯文哲站在我们这边，至少双方不要撕破脸 ，OK。但问题是，现在已经选完了，选完了证明什么？这在至少在蓝白这一边的所谓非绿市场里面，蓝大蓝比白大很多，而且他现在确定说柯文哲你不太可能会跑到绿营那一边嘛，那于是我们两边呢，我们是既合作又竞争。我们要的时候可以合作，但是我也要竞争。该算的我也不会跟你，我会跟你算清楚。尤其是你看黄珊珊，或是未来的黄国昌，不论谁要挑战台北市长，你都是未来蒋万安的一个人嘛的竞争对手嘛。那我这时候呢，我当然要跟你算算账啊。至少、你现在的双北的人都出来了，对，要不然就是黄珊珊，要不然就是黄国昌。所以蒋万安就把这个东西给丢出来了。他现在丢出来只是说我有这些东西，但是他现在没有检讨，因为什么？因为现在等一下。这个台北市议会的这个财建委员会来说哈，审查三个预算嘛，要增加大约莫是83亿嘛。那这个案子来说啊啊，就送到这个继续来政党协商嘛。现在看起来蓝绿都不买单。对，那而且呢，这时候呢又爆出越来越多，包括说游淑慧之前不是爆料吗？他说你这个第一国台市长拿了100多亿的这个预算是什么？你当初是拿韩国瑜下台跟民进党做一些交换嘛？所以现在有越来越多，他们有当初你柯文哲的很多资料。他现在可以把你讲出来嘛？所以现在其实呢，某些程度来说的话，柯文哲现在怎么样？你看，尤其是现在越来越多人来爆料啊，比如说像第一国菜市场，原本是2025年要完工，但是因为现在里面很多人抱怨，他说，这个在里面的一个所谓的摊商，他说什么？他拿出照片，他说，7、8月的时候，这个国菜市场里面，你当初怎么设计？你无整冷气啦，他还把温度计弄出来，对，在市场里面。我的温度居然高达将近40度。对，他说，我的东西不就坏掉了？他说，很多摊商的中暑，而且不止摊商中暑，他说很多民众走进去啊，叫做啊，我不要来背，我宁愿去这个我们家附近的量贩店去买。市场完全没有空调。对，所以等于说他当初设计有相当大的问题。好，抱歉，还有一个什么？这个成功市场的改建工程，那改建为什么一再延宕？宝姐，原来是什么？他们当初的停车场设计完全错误啊！停车场有问题，对，那你还骂人家新竹进出口出现问题之后，导致它整个完全影响到这个摊商营运的这个时间，因为你进出口设计错误之后，导致这个市场重新再设计。所以宝姐，那柯文哲一直说啊，我很厉害，很厉害，但是问题是，摊商有去这个举办不度条。成功是市场，不是商场。错误的政策祸害人民。对，而且你知道，他一直说，我最有财政纪律。可是人家帮他算哦，你这个第一国台市场的改建花了189亿、啊、总预算哦，他一个市场大概189亿，因为现在还在追加之中。但是你看，人家这个你这个之前的这个艺术中心花了62亿，那这个高雄的伊东风雄的世贸，这个所谓世界运动场的主管呢、啊，花了60亿。你说什么？你这个地方又需要盖到189亿这么多的金额吗？你一直说你最有财政。几率问题是，而且不但追加预算，对，不但追加，那财政纪律什么财政纪律？我当时不要弄太多钱，所以这个导致他建设的速度一直 delay 嘛。他说，而且他任内对没有一条捷运系统完工，而且他还说什么？他说啊，我这个，那他之前人家问到他这几个，他说啊，我没有要留给我发包啊，我都是把辛苦的事做完之后留给蒋万安去剪彩。问题是，你就要留下一个说，你当8年、是。你到8年随便也应该有东西吧？对，所以那是为什么？因为他要营造一个我有财政纪律。不是，我以前以为马英九当台北市长已经做得够烂了。对，马英九这个里程碑不会有人敢过他了。对，我看了。柯文才知道，还有人可以做得比马英九更烂。对，事实上柯文哲的理念是这样，我省钱省钱省钱，可是省钱下来的话，事实上你就会变成是没有建设。不，他没省钱啊，所以他省什么钱？钱照样花掉啊。那为什么他没有省钱？因为他一直在 delay， 一直 delay， 一直 delay。我就盖得慢一点，我在财政上面那几年的支出很少很少，一直 delay 到最后，你要花更多钱。而且那花这么多钱的时候，不是你来承担，是别人来承担。所以但是他营造一个我很有财政纪律的这个假象。但是问题是，我就说这就是假象。而且他当初的设计很多也是有非常多的问题。现在摊商一个一个出来踢爆，你连当初完工的中继市场或者某些市场都有相当多的问题。所以柯文哲绝对不是抖音上面看到的那些影像，也不是我们在这个很多平面媒体上面看到的他那个样子。其实如果真的。我觉得如果蓝营啊，这个蒋万安啊，好好去把他过去市政府好好爬梳一番的话，你会觉得这里面其实也是臭不可闻啊。好，董事长，我觉得今天很妙的是，当时在选举的时候一直说，蒋万安这市政府有很多的东西要丢出来，可是一直都没有丢，丢了一个不轻不重、不大不小的案子，结果现在，
你现在刚刚讲，你在乎的是财政纪律，你在乎的是建设，你在乎的是品质，你在乎的是不会贪污。结果呢？哎，一下子增加49亿，一下增加9.5亿，一下翻了3倍。还有民众直接去抗议，刚刚讲到民众直接举红布条抗议，成功不是市场，不是商场，哎，你根本就是错误的政策。以前骂人的东西都回到他身上了。我也认为说，今年哈，等于过完年开始，我们的这个工作哈，应该集中在这个爆料了。那爆料来讲的话，一定是跟2026有关系嘛？你柯文哲的政府到底有没有贪污嘛？有没有贪腐嘛？这个本来也应该亮一亮，查一查嘛。但是当时因为选举，所以这个蒋万安不愿意捧嘛。因为蓝白河不蓝白河不是，还有大家对啊，那个气氛都不对嘛。现在要进入2026的序列喽。然后你黄珊珊公开跟他讲说，老娘跟你来选台北市。对啊，那很简单啊，那我就来报你嘛，那我一定报他。那就内部去查所有的签文跟会议记录，你当时怎么做决策的？对，程序有瑕疵也是瑕疵，哎，你黄珊珊干的这个，你市议员干了一半辈子，哎，你在外面的风评口碑大家不知道吗？你一天到晚跟他吵架，你要得罪那么多人干什么呢？你得罪到我这种人，我不会去搞朋友的嘛。你逼到我就变成说，连朋友台北市的商人，就这些营造厂建商，大家都认识嘛。你我就开始要讲一个事情，柯文哲这次的企业家募款的钱，那有没有跟台北市政府有关的营造厂跟营造厂建筑商？有这东西？当然有嘛。他不都小额募款吗？没有嘞，怎么会没有？这个选举那么大场，全部靠小草。小草能够给他那么多钱吗？柯文哲一这样讲，哎，这他是清廉，然后呢，执政。另外就是，可是有一个苗，金华城容积奖励遭到监察院纠正，然后呢，北市督发局我觉得接这个球喽，会检讨通案审议原则。因为这个案子是选前的时候，民党就挑出来讲说，他的对金华城的容积奖励有过头嘛，然后他那时候就跟你讲说，有问题你就去告，我相信我的 SOP 一定没有问题。但监察院监察就跟你讲说，他在没有法律的依据下面创造禁制创制的所谓的任性城市贡献、智慧城市贡献、宜居城市贡献三个项目去给他容积奖励，所以他这个原本是第三种商业区的原本容积上限是560，他再把它另外再加20%，再加20%，再加20%，然后呢，监察院现在算出来说，他增加了容积那个楼地地板面积的话，大概是5000多坪，如果加上不用免计容积的部分，大概增加了10000坪。所以民进党当初是质疑说，你光这个案子，你可能就图利了金华城，图利了100亿以上。对，对啊。那你现在的状况是说，你现在刚刚我们讲市场出问题，你现在这个也出问题，而且现在看起来是北市府蒋市府是承认这个东西有问题的，对不对？那你柯文哲接下来要怎么？现在不是说蒋市府要清算你，是监察院也开始查你，认为说你这些东西的确有图利的问题，你将来这些东西通通要重新厘清。你刚跟我讲说，而且监察院查你之后，你要不要说明？而且还是说将来要不要再继续查有没有图利之类的问题？而且你的档案现在还在市政府，这东西还整个案子全部都在市政府啊，所以市政府要查这东西是清清楚楚。我觉得，而且你今天来讲，蒋市府绝对不会说这个东西我接了我就闷不吭声，好，都是我的错，不会吧？对不对？一定要把这东西说出来。民进党的议会的成员或国民党议会成员，马北帮你耍，对，所以你市府是不是将来一定要出一道检讨报告，给大家一个说法，这些东西到底谁决定，怎么图利的，图利到哪里去，这些都要给大家一个清楚的说法。而且刚刚讲到，现在是蓝绿对你这个所谓的市场，你要加这么多钱，蓝绿都不买单了，蓝绿都不买单，因为实际上来讲，我觉得有比较才会那个，他今天为什么在台北市的得票这么差，就是说大家觉得说，哎，蒋万安，你当初讲说你做的多好多好，蒋万安上来做的也没有比较差。蒋万安刚开始上来不敢动你，现在我民调稳了，我支持度稳了，我还不敢动你吗？所以将来一定会继续修理。哎，我从吴伯雄当市长时代跑台北市政，我碰到马英九，我觉得这个大爷就是台北市有史以来最倒霉的市长。有他这个市长，整个内湖，哎，本来照讲应该中运量的，你为了便宜行事搞了一个中运量，内湖的交通永远改善不了。我觉得这已经够烂了吧，不会有比他更烂吧？结果没找跑去跟柯文哲，什么捷运都没有开，什么捷运都没有规划，还说自己财政纪律最好，结果看起来图利人家这么多。不是，你提醒我才知道说柯文哲现在在干嘛。柯文哲现在在告诉你，最冷的寒流来了，注意保暖，多穿一点。然后呢，还再注意一下是底下按赞数10000，我想10000很多了，没有，
他说已经柯文哲最简单的3万起跳，4万、5万、7万、8万都有。就现在第一个，哎，人家在谈这个所谓的这个立法院院长、正副院长，人家在谈所谓的立法院的合纵连横。你在提醒大家天气变冷了。哎，宝哥聪明，其实柯文哲这要聪明，为什么？因为他要顺利的转场。你刚才讲了一个重点了，啊，你以前流量6万、7万、8万、9万、10万，那现在变成1万、2万，那这个要怎么解释？这说不过啊，难不成说潮水退了，连流量按赞数都跟着冲走了，裤子也冲走了吗？所以他必须要用这种文章嘛，就说啊没有啦，因为我在，因为我谈气候啦，我谈政治还是很热的啦，是因为我跟你谈气候啦，所以我跟你讲这个议题主题不同啦。当然这个转场，但现在柯文哲有没有出现现在这个问题？当然有，因为他的问题哦，过去我们讲柯文哲是流量怪兽，仰赖流量而生的，但现在请问一下，柯文哲不谈天气，不谈这个我们讲啊这个赏雪，那请问他能够聊什么？聊不了啊，他没有东西聊了。那现在主轴他可以讲，但主轴都被黄珊珊抓走了、啊。整个立法院，请问大家会去问柯文哲吗？每天他们就在立法院开记者会，每天就在搞这些有的没的。但各位，你知道现在最可怕的是什么吗？最可怕的是民众党现在内部出现分歧，跟内部出现所谓的核心议题上的矛盾。因为以前大家为了选票、为了支持度、为了流量，有一个保证叫做柯文哲，反正只要我们找上柯文哲，通通没问题。但现在需不需要选举？现在需不需要这个我们讲核心的教主跟信仰？需不需要唯一真神？不需要，因为现在选举打完了、啊，大家要做实事嘛。但做实事出现一个大麻烦，请问一下，你仔细看呢、哦？黄珊珊每一场记者会，他骂媒体也好，骂假消息也好，到现在在骂所谓的整个选务制度，黄珊珊有没有任何一个炮口是对向民进党？没有，完全没有。黄珊珊，你看仔细提啊。他就连骂媒体都是在骂，说：“哎呀，你们怎么对国民党这么好？怪了。”那黄国昌每一件事情骂的都是谁？民进党、欸、都在骂民进党，说你柯建铭太离谱了，说你这个乱搞，说你民进党不愿意接招，民进党不愿意接球。那讲白了，这怎么会说是一个和谐的状况？所以民众党现在最大的问题是，未来得面对在后柯文哲时代，当柯文哲失去那个神性、失去那个光环，黄珊珊想要作为一个主教代言人的时候。他路线上分歧啊，每个人要的不一样啊，所以你除了说黄珊珊好，那我们再仔细看看哦、喔，真正问题在哪里？黄珊珊希望的是说，透过这种方法来去转移說，说大家不要忘了，民众党战犯到底找出来了没？都还没有啊！截至目前为止，到底是谁害死柯文哲了？到底假民调是谁做的？都不重要，马上跟你讲，我要翻篇了，我说翻篇我就翻篇，快点。根据 ET Today 的民调，哎，其实柯文哲在选总统的大选里面，哎，他还是有他一定的分量哦。可你会怎么讲？过了今天，也就是过了25号之后，柯文哲就没有了嘞？哎呀，你看他真的是更小灯熊气。人家说新官上任三把火，他下任还在放火，为什么？因为这一次选举真的对他来讲，民众党其实选得非常难看，因为选票告诉他你真的只有4%，你其实没有受到欢迎。在这种情况之下，他一样要重拾老招，什么老招呢？炮打蓝绿，就把你们全部人都说，你们全部都一起都是来贪污的，所以他才会讲这一句话，说我人都还没下台，蓝绿已经联合起来污且了。这其实是非常荒谬的一个指控，欸、你知道吗？很重哎、欸，对，我柯文哲还没下台，国民党、民进党已经联合起来污且，国家可以这样干吗？我直接诉诸民意，不允许。财团勾结议会榨取国家的钱，而且呢，他这一句话真的同时把蓝绿的党团的议员全部都惹毛了。你知道啊，那个民进党的党团的总召呢，江志明就直接讲到说：“你这在讲什么话？从头到尾都不是讲你那里，我们是已经休会了。休会之后，你莫名其妙突袭我们，搞一个复议，哪有休会之间你还弄个复议的？而且你明明知道我们所有的议员都在选举啊，你在玩假的，你趁我们在选举的时候来突袭。”我们怎么可能？所以后来我们一选完的，哎、欸，你知道他的整个提案哦，是蓝绿整个议会里面61席，一分钟就全部大家都否决你，一分钟都否决你，意思是什么？是连你民众党自己的那一席林国成都没有跳出来讲话，那不是很可笑吗？如果你柯文哲自己是民众党的党主席，你说这个东西我今天复议了，结果你们那个议会竟然不同
意的话，那你应该要叫你自己民众党的议员霸占主席台，在整个议会里面要不断的去捍卫这件事情嘛，强烈抗议啊，强烈抗议啊，干嘛不？你自己的议员都不站出来讲话，结果你现在讲这什么话？那到底整件事情是怎么一回事？其实呢，也不过就是为了一个就是监视器的一个相关的议案，那他的意思就是说，他们通过一个东西啊，我们要换这些相关的监视器，那我们要换监视器呢？议会说好，你要换可以，可是我们个弹书，什么弹书呢？如果你是100万画素的监视器的话，你要用2枚；如果你是200万画素的监视器的话，你用3枚。那柯文哲意思是说，哎，不对啊，我现在总共全台北市大概有85%都是所谓200万画素的监视器，可是我用2枚，我一样可以运作啊。为什么你一定要强制我变成是要3枚？如果我从2枚又换成3枚的话，我整个市政府一年要多出8500万元的相关的预算。所以他用这一点说，你们蓝绿议员都逼我这个要配合财团，要配合财团。所谓财团就是台智科，就是台，而且他还讲哦，我忍你这个财团台智科，我忍了8年了，就后来被人家其他议员打脸，那不好意思哦。这个整个这个契约哦，是在郝龙斌时代就签了。如果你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不满意的话，你应该上任的第一天你就针对这件事情应该就要改嘛。大巨蛋都可以搞了。对啊，所以换句话说，人家认为你从头到尾根本就是故意要在鸡蛋里面挑骨头，实际上就是为了你自己的蓝绿应该是为你的总统在铺路，又开始炮打蓝绿。